上新上拍拢伫遮，上经典的嘛伫遮，凤飞飞传奇。想要对你陪，不免搁再醉，陪在你身边，我什么都不缺。我今日所看遮呀收藏，你是凤飞飞家己亲自签名的哦，哇，有够水的，有够水的。是我写配伊家己套的。后悔咱一生相对，身边无另一个上天开。秀清姐，你跟菲菲姐有什么关系？我第一摆见到凤姐本人，哦，规个安尼甲我揽的呢。哎，那阵吼，我都唔愿放哦，我讲好无容易揽着。伊讲，好了，可以了，你的手可以放开了，我们要录了。每礼拜请准时收看《上拍台湾歌。